用微光照亮夜晚，用温暖温润心灵。亲爱的朋友们，欢迎来到微光夜读。直到生孩子那天，我才知道嫁给老实男友多可怕。恶婆婆嫌我生的是女儿，骂我是祸害；小姑子霸占我家，不让我进门。我忍无可忍，向老公提出离婚。老公掏出匕首，恶狠狠地刺向我。贱人，我要杀了你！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女儿出生时，我难产，在产床上哀嚎了3天，差点没把女儿憋死。老公在加班，没有赶回来，是婆婆跟我来的医院。她不同意剖腹产，说就算死也要我顺产。接生大夫费了老大劲，才把我们娘俩抢救回来。护士推着我们出手术室时，我还在昏迷着。见只有婆婆一个人，就喊她过来抱孩子。手术很顺利，生了个女孩。婆婆撇着嘴抱怨道：“我就说嘛，生个孩子而已，根本不是什么大事。刚才那个医生还非要我打电话，叫我儿子签那个什么病危通知书。是欺负我老婆子不识字吗？”说完也不管我，上手就要解包着孩子的小被子。小护士是个直性子，本来就觉得这个家属不顾产妇死活，非要让我顺产，现在还要解婴儿包被，实在看不过去了，就伸手阻拦了一下。家属，你不要动孩子的被子。婆婆不干了，指着护士鼻子开始骂：“你嚷哪个呀？我要亲眼看看生的是男是女，用得着你管吗？你算老几？”护士被骂愣了，委屈地解释：“我没别的意思，婴儿刚出生，怕冷。”婆婆不依不饶：“凭什么你说是女孩我就信啊？我在寺庙里求签许愿了，法师说一定是男孩。你说你是不是给我们调包了？”婆婆越说越气愤，越说越觉得孩子被医院做了手脚，一屁股坐地上，在手术室外哭嚎起来：“快来看啊！我大孙子被这黑心医院给调包了，可怜我宝贝孙子，奶奶还没见你面，你就被坏人带走了。”这家县医院的妇产科手术室外原本是没什么人的，但婆婆嗓门大，调门高，一声接一声，不到5分钟就围了一群看热闹的人。有陪护的老头老太太听了奶奶的控诉，甚至义愤填膺地张罗报警。护士被一群老人围着指责，又委屈又无力辩驳，只好向医院求助。等我苏醒过来时，正看见婆婆一把鼻涕一把泪地向围观的吃瓜群众讲她孙子如何被护士调包的过程，但我太虚弱了，说话都没力气，更别提劝婆婆了。围观的人越来越多，有的人掏出手机开始拍视频，边拍边说：“医院把孩子调包了，老太太不干，在这里闹呢。医院领导来了，但谁也拿一个老太太没有办法，何况还是毫不讲理的老太太。”就在事情越来越不可收拾的时候，老公到了。虽然奶奶不听老公的话，但是她听小姑子的话。小姑子在村里小学做老师，32岁了也没结婚，平常是和我们住一起的。老公拉起在地上撒泼打滚的婆婆，把电话递到她耳边：“妈，你别闹了，有什么话咱们回去说。”起初婆婆是不听的，但一听到手机那头是小姑子的声音，瞬间不哭也不闹了。手机开的是免提，人群熙熙攘攘的谈论声也盖不住小姑子那训斥声：“妈，你没事在医院闹啥？我正上着课就被我哥叫出来了，一天天的尽是你们给我找事，烦死了。”婆婆的脸马上变了，她小心地应着：“好，好，我不闹了，你别生气。”一场闹剧因为小姑子2句话就轻易化解了。当时我和老公对小姑子是感激的，虽然她脾气古怪了些，
但好歹安抚住了婆婆。但是人啊，尤其是大龄未婚女人，嫁不出去总是有原因的。出院那天，老公接我们娘俩回家，刚到家门口就被婆婆拦住了。婆婆拿着擀面杖站在门口，回来干嘛？生女孩有功了，还要让我伺候？我告诉你们，今天这个家门，你们谁都别进。我抱着襁褓里的女儿，身子很虚，站了一会就要倒，幸亏老公眼疾手快扶住了我。老公手里大包小包拎着很多东西，见婆婆没有让开的意思，脾气也上来了，大声问：妈，你这是又闹什么呢？婆婆一下子火了：建军，你怎么跟我说话呢？是不是你媳妇挑唆的？我为什么不让你们进门？她没跟你说吗？我不知道婆婆又哪里不顺心了，在这故意找茬。不是她堵着门，老公才跟她翻脸的吗？怎么还说是我挑唆的呢？婆婆见我没有任何表态，把擀面杖一扔，坐地上声嘶力竭地哭喊：老天爷呀！家门不幸娶了这么个祸害，他是老李家的罪人啊！老公平时很老实，也很孝顺，但他同样很爱面子。奶奶就抓住了他的这个软肋，每次心情不好想撒气的时候，就坐家门口哭骂。开始老公还耐心地劝劝她，但架不住婆婆三天两头闹，老公也烦了，没有再理会她。这会儿婆婆又来这一套，老公看我脸色越来越差，心一急，手上一使劲，把婆婆从门口搬到了旁边。我怕女儿在外面时间长了受凉，赶紧往屋里走，脚刚迈进去就被推了个趔趄，差点没摔倒。我看哪个不要脸的动我妈，给我滚出去！是小姑子，原来她在家。刚才婆婆和老公在门口吵了这么久，她也没有出来说句话。小姑子刚推我那一下，用尽了全力，如果我摔倒了压到女儿，后果不堪设想。我气急，真想跟她大吵一架，但看着怀里的女儿睡得正香，还是强迫自己忍下了这口气。老公在我的后面，他把东西一扔，就是扶住我，看我和女儿都没事，黑着脸扶着我俩往里走。小姑子没有继续拦我们，但嘴里的污言秽语却是不停。一个被窝睡不出两种烂人，真是没说错。李建军，你为了个生不出儿子的罪人，把亲妈摔地上，真不要脸。我和老公结婚后，没怎么回老家这边住过，一直是在市里的出租房里。这套二居室当时是我自己凑的首付买下的，房本写的我的名字。结婚时，我父母陪嫁了装修和家具，所以我们俩每个月除了房贷，没有别的压力。婆婆他们原本是在老家村里住的，自从怀孕后，婆婆和小姑子来县城看望过我一次，总是跟我老公提想住楼房。没想到原本因为他们只是小住几天，没想到现在他俩倒反客为主了。老公把我扶回卧室，小姑子和婆婆的咒骂始终没停，一个在客厅，一个在门口，什么难听说什么，完全不怕邻居们笑话。老公可能已经被他们骂习惯了。安顿好我们母女后，坐在卧室的椅子上发呆。我把女儿放在床上，肚子上的刀口隐隐作痛。刚才被推那一下，估计是扯到伤口了。看着老公无所作为的样子，我的心沉到底。生女儿就是罪过吗？婆婆和小姑子不都是女人吗？为什么对我如此刻薄？我拿出手机给弟弟打了过去，他比我小3岁，在烟酒销售公司上班。弟弟，来我家里接我一下，我要回咱家。弟弟听着我声音有哭腔，也没有多问，只说：姐，我马上到。自从我嫁给老公后，一直对婆婆和小姑子不错，我以为他们会将心比心待我，没想到今天他们趁我刚生完孩子，
就在家里大吵大闹。父母虽然经常教导我孝敬婆婆、善待小姑子，但也告诉我，遇到蛮横不讲理的人，要勇敢的反击。我没力气反击，但我有弟弟，有父母，他们不会看我受欺负的。既然老公舍不得，就让他受着吧。这窝囊气我不受了。弟弟半个小时后到的，他梳着大背头，进了楼道就喊：“姐，你弟弟，我接你来了。”婆婆原本还哭嚎的大嗓门立刻噤声，一骨碌爬起来往屋里跑，想关上门，但老太太的腿脚怎么比得上年轻人呢？弟弟一个箭步就跳到了我家门前，把我婆婆往门边一带，闪身进了屋。客厅里，弟弟和小姑子大眼瞪小眼。小姑子没想到弟弟会来，骂得正欢的她半张着嘴，斜着眼看着弟弟，心虚地问：“你来我家做什么？”弟弟从小就是个小霸王，哪里会吃这个瘪？嘴里嚼着的口香糖啪一下吐地上。我记得房本上写的是我姐的名，什么时候成你的了？弟弟抱着肩向小姑子走了2步，态度强势：“你算个屁呀，在这里叫唤！你家人没教你来了，客人要问好吗？”身高1.86米，体重200斤的弟弟不说话，只站在那里，都是气势逼人。更何况此刻的他还面露狠色，一道长疤横亘在脸上，愈发吓人。小姑子平时是被家里人惯坏了，但她不傻，看着弟弟大喇喇地往沙发上一躺，马上怂了。婆婆也是个会看脸色的，把小姑子往她那间卧室一拽，咣当关上了门。我简单收拾了一番，抱着女儿往外走，老公跟在身后，小声地说：“老婆，你回娘家了，我怎么办呢？”弟弟看了老公一眼，吭哧一笑：“姐夫，要不你跟我姐一起回去，在这儿估计你得被骂死。”老公觉得面子上挂不住了，讪笑：“没事，那毕竟是我亲妈和亲妹。月华，你回娘家待几天吧，过2天我去看你。”下了楼，弟弟捅了捅我胳膊：“姐，我刚才那么说姐夫，你不会怪我吧？”我抬腿上了车，招呼弟弟快开车。我觉得你说的还是不够狠，下次不许对他那么客气了。回娘家坐月子，最辛苦的就是我妈了，每天起早给我做饭，晚上还帮我带孩子。弟弟回来，把老公一家做的事给我父母讲了，父母只说让我放心在家里住着，到时看老公的表现再做决定。回想婆婆和小姑子的所作所为，以及老公的忍让和纵容，我是想痛快离婚，让他滚蛋的。但要离婚，首要一个就是财产分配，除了县城那套房子，还有我俩所有的财产都会被分走一半。关键这钱，老公不见得能拿到，还是会被婆婆和小姑子要了去。恶婆婆和刁钻小姑子撒泼骂人，不但没有惩罚，还能要钱，这如何让我咽得气下这口气？和弟弟一合计，反击计划开始。婆婆最心疼小姑子，那我就先拿小姑子开刀。小姑子是中专毕业，自考的师范大专证，她在村里小学做语文代课老师，一直没有教师资格证。小姑子为人刻薄，睚眦必报，和同事关系很不好。要不是教学能力突出，校长早就把她开了。饶是这样，她也毫无感恩之心，整天说校长给有关系的老师走后门，说那些评优的教师都是关系户，没有真才实学。我曾经录过小姑子痛骂校长和老教师的视频，当时是觉得可笑，给老公看看他妹妹有多离谱。这次正好派上用场，弟弟让我把视频发给他，剩下的他来做，让我等着看好戏。过了2天，老公火急火燎地给我打电话：“老婆，你认不认识教育系统方面的人？
我妹今天下班回来就要死要活，说被开除了，这可怎么办呢？我惊讶地说：不会吧，妹妹可是村小学的顶梁柱，她怎么会被开除呢？弄错了吧？老公支支吾吾地说：她就是个没脑子的玩意，背后讲校长和老师的坏话，传到人家耳朵里了，人家能饶了她吗？真是白白浪费我当初培养她的一番苦心。老公那边捶胸顿足的懊恼，我这边却乐开了花。小姑子中专毕业后，在家躺了2年，老公怕她废了，给她找了个师范自考，想的是出来以后能当个老师，说出去也算是比较风光的职业。自考的钱也都是老公出的，他对自己什么都舍不得，对妹妹却异常大方。我称她为福妹魔，自己造的孽自己偿。无论是小姑子还是老公，都该知道这句话。小姑子被开除，算了解了我的恨。没想到事情远远没有结束。2天后，弟弟一回家就直奔我过来了，神神秘秘地拉着我往卧室走。姐，快来，让你看个有意思的。我给弟弟使了个眼色，爸妈都在厨房忙活，不能让他们听见。弟弟抱着女儿回了卧室，我刚一关上门，弟弟就兴奋地让我看他手机。姐，你小姑子是个人才呀，没想到她有这么大魅力。我被手机屏幕上的爆料吸引，惊得张大了嘴巴。农村小学教师自曝被镇教委领导潜规则，公开大尺度聊天记录。教师自称被镇教委领导夫人报复，已被开除。县教育局回应，已注意到此事，会介入调查。以前我以为小姑子一直不想结婚是眼光高，没想到她居然和领导有一腿。既然这样，为什么当初没有转正，一直就是代课老师呢？我给老公打了个电话，想问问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可是电话一直是无人接听。老公的电话还没打通，教育局的通告就发出来了。通告中说，小姑子李兰所说的镇教委的领导和她根本就不认识，只是在一起开过2次会。但李兰认为领导对她有意思，被村小开除后，直接找到领导，要求领导把她调到镇小学代课。李兰因为恶意 P 图，妨害社会治安，被行政拘留10天。随后，老公也打了过来，他说小姑子受不了被开除的刺激，割腕自杀了。现在公安局的人正在医院等他，他醒了就要被送去拘留所了。小姑子自作自受，活该被关小黑屋，但毕竟年轻，做起事情来不计后果，希望她能记住这个教训。我把女儿交给妈妈照顾，打车去了医院。到了小姑子所在的病房外时，我刚要敲门，听到里面一阵吵闹声。凭什么要拘留我？我是冤枉的，你们应该去拘留校长，他不开除我，我怎么会去爆料？小姑子理直气壮地喊，看样子是在对公安局的人不满。李兰，你就老老实实跟警察同志走吧，别再闹什么幺蛾子了。这次的教训还不够吗？老公苦口婆心地劝告。李建军，你还有脸说我被开除，就是因为你那丧门星老婆害的。我代课干得好好的，怎么他一回去我就被开除了？李兰声音嘶哑，把炮火对准了我老公。当初我就不同意你们俩，那个死女人一脸丧气样，也就你不挑食，是个女人就同意。我再也忍不住，哐一脚踢开门，直视着李兰的眼睛，说：李兰，听说你诬陷教委领导被拘留了，怎么？这是趁着风劲，想多在里面住几天吗？小姑子李兰没想到我突然出现，脸上红一阵白一阵，看着我身后出现的警察，老老实实的往病床上一躺，企图装死。我把装满矿泉水的袋子放在凳子上，征求道：同志，里面的是我妹妹，
我交代他几句，可以吗？不会耽误多长时间。警察同志也是为了交差，挥了挥手让我进去。婆婆见我进来了，翻着白烟，阴阳怪气，都当妈的人了，一点礼数也不懂，看病人来还能空手，真是没教养。我勾了勾唇，妈，你说错了，妹妹不是病人，她是罪人啊！警察都在外面守着，人家说了，妹妹的罪过还不轻呢。婆婆脸上肉一紧，征询地看向老公，建军，你可不能不管你妹妹呀！那监狱是人待的地方吗？小兰一天苦都没吃过，她哪能去那种地方呢？你快托关系找人，花多少钱咱们家都出。呵，口气不小。你以为你家里是开银行的吗？婆婆边说边擦泪，戳着老公的后背数落：建军，你是咱家的顶梁柱，当大哥的不能受女人挑唆，要全心全意的为自己的亲人着想。今天你要是不表个态，我就不活了。婆婆自知老公当我的面不想表态，所以她又使出了道德绑架这一套。要是以前，我可能还会顾全面子，帮着劝一劝老公。但既然他们说我会挑唆，那就让他们看看我挑唆的本事。我清了清嗓子，淡淡扫了一眼婆婆，语气无辜：妈，你是真的错怪我了。建军跟我说小兰被开除时，我还不信呢。咱们小兰教学能力是有目共睹的，这次出事肯定是有人要害她。不等我说完，小姑子就迫不及待地搭腔：对，她说的对，妈，一定是有人害我的。我点点头。可是小兰啊，你千不该万不该，不该诬告镇教委的领导啊！更何况你还是个姑娘，怎么能赌上自己的清白去网上瞎说呢？李兰的脸涨得通红，病房里陷入一片死寂。婆婆懵了，转头问老公：什么？她说什么？小兰在网上说什么了？婆婆用的是老年机，没有联网，也看不了新闻，所以她一直为小姑子叫屈，认为小姑子只是顶撞了校长几句，不至于被拘留。老公犹豫着看着婆婆，一副欲言又止的样子。小姑子李兰用被子蒙着头，不知道是没脸见她妈，还是不想听。火已经烧起来了，就不能让它灭了，最好就是再添一把柴。我指了指门外的警察，提醒道：妈，您觉得公安局的人会随便抓人吗？咱们小兰就是太年轻了，幸好这不算什么大错，拘留10天当个教训，下次就不会走弯路了。婆婆不死心地摇着老公的胳膊：建军，你跟我说，小兰到底干嘛了？你快说，快说！她说她和领导有一腿。妈，一直没告诉你，就怕您听了受不了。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啊？老公恨铁不成钢地瞪了一眼李兰，走出了病房。婆婆扑通一下坐到地上，像是丢了魂一样，喃喃地说：我是造了什么孽呀？生下这么个傻女儿，这以后还怎么成家呀？小姑子被带走了，婆婆的心也飞走了，整天魂不守舍。据老公说，短短几天瘦了10斤。老公问我什么时候回去，我说再等等，回家着什么急？房子就在那里，他跑不了。但住在里面的人，我已经厌恶透了，他们不走，我不会回去。老公来我妈这边看过一次孩子，他说他想孩子想得睡不着，劝我跟他回去。我看着他的眼睛，认真地说：回去可以，把你妈和你妹妹请回老家，我不想再和他们一起生活。老公又开始了他的长篇大论，说他妈不容易，说他妹可怜，说他不能不管他们。我冷笑一声，下了逐客令：好啊，当我没说，以后不要来我家了，这里不欢迎你。老公苦着脸，那模样仿佛在谴责我不近人情。
但现在的我已经对她这副模样免疫了，她的可怜撼动不了我。老公走后，我妈进来了，仔细盯着我左看右看，我被她丑笑了。妈，你看啥呢？我妈坐在床边叹了口气，建军刚才说的话我都听见了。华华，跟妈说说，你怎么打算的？我拉住妈妈的手，妈，如果我执意要离婚，你会不会阻止？结婚前一晚，妈妈就曾语重心长地告诫我，华华，结了婚就是大人了，以后做事要深思熟虑，不能再不管不顾了呀。我以为妈妈会劝我再考虑考虑，没想到妈妈会握住我的手，眼圈红了。华华，妈妈只希望我的女儿能过得幸福，如果这段婚姻让你不开心，那咱就离。爸爸随后也进了屋，拍了拍我的肩膀，孩子，放心，你做任何决定，爸妈都支持你。寥寥几句说到了我的心坎里，但我没哭，我也不喜欢哭。爸妈都希望我幸福，我应该开心。既然下定主意要离婚，我也不再藏着掖着。弟弟带我跑市里的律师事务所，咨询了离婚关于财产分割的问题。律师说，对于婚前一方支付首付购买房屋，婚后还贷的，首先看房产登记在谁的名下，如果登记在首付款支付人名下，则首先由二人对房产归属进行协商，协商不成的，法院首先考虑将房产判给首付款支付人，对于还款及增值部分，由获得房产方对另一方进行补偿。这样看来，离婚对我来说是利大于弊的。我和李建军结婚3年，首付我出的，房本写的我的名字，贷款我出了一半，这样核算下来，我最多给他2-3万块钱，就可以让他们都滚了。有天下午，我刚带宝宝遛弯回来，老远看见老公和他妈站在我家楼下，看样子像在等人。这阵子我怕爸妈在家看着我糟心，给他们报了老年旅游团，1个月的游玩时间，正好让我放开手脚处理手头的事。弟弟有自己的房子，偶尔才过来给我送点吃喝，所以家里除了我没别人。我扫了一眼那对恶心的母子，偏过头推着小车打算绕过去。老婆，老婆，你可回来了，我们等你很久了。老公拦在小车前，指了指不远处的婆婆，妈过来跟你认错的。我转头看向那个鼻孔朝天的老太太，你确定？老公硬着头皮解释，再怎么样咱们也是一家人，你作为小辈给妈个台阶，以前的事就过去了，这是过来认错的态度，还要我给台阶？他是不是被他妈洗脑洗傻了，也想扑我？不过既然老太婆来了，我就会她，看看她除了撒泼还能怎么样。婆婆见我朝她过来了，假模假式地逗了逗女儿，便冲我讨好一笑，月华，你在娘家也待了不少日子了，小兰明天从拘留所回来，今天要不然你收拾东西跟我们一起回家吧。自从结婚后，婆婆很少对我有讨好的态度，今天这样更是少见。我不为所动，不用了，我和女儿在我父母这里住得很好，不想回去，省得回去给你们添堵。婆婆被我噎了，脸色有一瞬间尴尬，但很快又恢复如常。嗨，都是一家人，说什么外道话？孙子有孙子的好，孙女有孙女的妙，你别跟我老太太一般见识啊！今天真是罕见，居然让一个毫无道德是非观的婆婆说出这样的话，有问题，绝对有问题。我笑了笑，没有接她的话茬。不过小兰回来了，你可要多嘱咐嘱咐她，让她踏踏实实的，可别再弄那些损人不利己的事了。这话是我故意说给婆婆听的，她最受不了别人对李兰说3道4，在她看来，
谁也不能跟她女儿比。婆婆破天荒地点了点头，还拉住我的手。月华，你说的对呀，以前小兰就是被我惯坏了，等她回来，你可要多教教她。我等着婆婆的下文。果然，婆婆开口了：月华，我听说你表姐在市里中学当老师，你看能不能跟她说说，让小兰去那里锻炼锻炼，咱不让你表姐白忙活。建军说了，只要能让小兰去，拿多少钱都行。我老公家就是这样，小姑子拿捏婆婆，婆婆拿捏老公，老公想拿捏我，但没有成功。幸好啊，我没有让自己跳2次火坑。说起和老公的过往，我只想说，是被他老实的表象蒙蔽了。我和老公是高中同学，高考落榜后，我上了个专科，很巧，和他是一个学校。老乡会上，李建军很热情地照顾我，又因为是同学，我们很快热恋了。毕业后，我们俩在市里找到了稳定的工作，我领他见了家长，爸妈看他老实本分，也就放心让我嫁了。但是男人啊，真的不能只看表面，老实还有一个代名词，就是死脑筋。他认为他妈不容易，即便他妈做出多么不讲理的事情，也可以进行自我洗脑，强行给他妈洗白。他认为他妹妹只是脾气不好，即便犯了法，也说是他妹做那些是事出有因，所以这样的男人没救了。我耐着性子听完婆婆的话，看了老公一眼。建军，你没跟妈说我表姐调到高中部了吗？他们学校倒是听说在招聘老师，不过小兰情况比较特殊，我得先问问，这是不一定能成。婆婆像抓住了救命稻草。行，月华，你费心问问，只要有门，咱家出多少钱都行。老公见我脸色缓和了，也凑过来搭腔。月华，你可一定要帮帮小兰，她那么有才能，要是不做老师就可惜了。我忍着恶心，假装应下，不动神色地送走了老公和婆婆。老公和婆婆真的是脑子进水了，以为李兰多抢手似的，居然还惦记上去高中做老师了。她一个连教师资格证都没有，被开除的代课老师，想应聘根本没有可能，但直接回绝也没用。以婆婆那性格，还会过来骚扰我。不过我还是高看他们了。1周后，婆婆带着小姑子上门了。早上7点，婆婆就来敲我家的门。我开门一看，小姑子李兰也在。20多天没见，李兰瘦了不少，颧骨高高凸起，一脸尖酸刻薄相。婆婆手里提着一兜菜，恭维地笑着：月华，我刚从老家摘的菜，给你拿来了。我道过谢，把他俩让了进来。李兰白了我一眼，甩着胳膊往里走，往沙发上一坐，拿过茶几上的水果就开始啃。婆婆刚一坐定，就开始装可怜：月华呀，你有没有跟你表姐说小兰去高中当老师的事啊？小兰回来好几天了，天天愁眉苦脸，没有精气神，我看着真是着急，血压都高了。我刚要酝酿情绪，共情一把，李兰抢先开口：你那表姐到底是不是高中老师啊？我从网上查了，他们那学校可不好进，关系不硬，花多少钱都不行。我就等李兰质疑我呢，她越质疑，我越有借口推脱。我为难地说：小兰，网上说的是真的，表姐说想进他们学校，一要有学历，2要有教学经验，要求确实很严格。婆婆有些急了，小兰可是大专文凭，学历没问题，教学经验更不用说，乡里年年都排第1。我手一摊，可是人家是市里重点高中啊，大专文凭怎么行？最低也要本科学历。不过呀，学校招聘肯定是校长拍板。听表姐说，今年新招了一个本科应届生，没有教学经验，
照样留下了。我说的是实情，但最重要的是，这个本科生家里人在市政府上班，大家都懂。校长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罢了。李兰很快明白我话里的意思，她一直认为自己没有评上优秀，就是家里没关系，没门路。她定定地看着我，是不是花多少钱都不行？问题是咱们没有那么大的关系啊。我表姐一个老师，能说上什么话？除非咱家和校长是亲戚，否则这事不好办。婆婆和小姑子待了半个小时就回去了。临走前，小姑姑神秘地问我：“你表姐一个月工资多少？”我想了想，好像是能有8000多吧。他们奖金挺多的。小姑子眼光闪了闪，头也不回地走了。打发了婆婆和小姑子，我开始处理和老公离婚的事。我把准备好的离婚协议书邮寄给了李建军。2天后，李建军给我电话，接通后，他暴跳如雷：“月华，你是不是疯了？孩子还那么小，为什么要离婚？”我平静地回答他：“我和你没有感情了，离了对2个人都好。”他像是受了什么刺激，语无伦次：“你太没良心了！咱们从高中就认识，到现在都10几年了，你居然说没感情了？你是不是外面有人了？”我冷笑：“你们李家是不是就会这套？洗脑不成就把屎盆子往人头上扣？我告诉你，李建军，从生孩子那天我就该跟你离，见你一面我恶心的10天吃不下饭，你们一家人都恶心，这理由够了吗？”他立刻安静了，好久才小声地说：“月华，你看在孩子份上，能不能答应和我再见最后一面？我要当面和你说，我同意了。”弟弟很激动，说：“李建军属于一根筋，万一情绪上头，做出伤害我的事情，后悔就晚了。”我笑了笑，只要他杀不死我，我就让他赔的裤衩都不剩。弟弟说我太傻了，这是拿自己生命开玩笑。我知道，但我必须这么做。我不仅要把房子和钱拿回来，还要让他们一家背上一辈子骂名，永远抬不起头。见面地点，我选在咖啡馆，在我的头顶上，一个摄像头正对着我。由于是上午，咖啡馆里人不多。李建军来了，表情看起来有些不自然，裤兜里鼓鼓囊囊的，口气很不好。要怎么样你才能不离婚？我往后靠了靠，冷冷地看他：“这婚我离定了，有什么话你说吧。”说完，我还要回去看女儿。李建军一下子激动地站了起来：“女儿？你还知道咱俩有女儿？你这个不要脸的贱人！你要让女儿被别人骂是没爸的孩子吗？”我强忍着心里的怒火：“女儿是我拿命生的，你尽过一天父亲的责任吗？出了事，永远不知道从自己身上找原因，你就是个懦夫。”我俩的吵架引起2名服务员的注意，其中一个男服务员已经慢慢朝这里走过来了。就是现在，我站起来，怒视着李建军：“你不是要面子吗？我告诉你，女儿会随我的姓，我会跟她说你被车撞死了。”李建军眼底发红，额上的青筋暴露。他突然从裤兜里掏出一把匕首，恶狠狠地看着我：“贱人，要死一起死！”他猛地朝我胸口刺来，我身体一偏，胳膊被刺中了，鲜红的血液喷洒出来。我握住他的匕首，看着他眼底的惊愕和慌乱，缓缓地说：“你死定了！”男服务员举起一把椅子砸在他的背上，几名顾客一拥而上，压住了他。我被紧急送往医院。弟弟赶过来时，我已经从急诊室转到了普通病房。姐，警方已经调了监控，服务员和顾客都作证，是他用匕首把你刺伤了。我点点头。孩子呢？弟弟，孩子在邻居张姨家，放心吧，
我胳膊上的刀伤不严重，打了几瓶点滴就回家了。弟弟不放心我，说这几天都回家睡。李建军持刀伤人，被派出所羁押了。我想婆婆知道后一定会来找我闹的，我猜得很准。第二天一早，婆婆就找上门来了。她先是在小区里哭诉，说我谋杀亲夫，后来跑到我家门前的楼道里骂大街，说我胳膊上的伤是自己砍的，自导自演，诬陷老公。我把女儿交给弟弟照看，安抚她不用出来，我一个人能应付。一打开门，我看见楼道里堵满了人，有好几个还是爸妈的老邻居。婆婆见我出来了，做事要打我，我抓住她的胳膊，直直地盯着她。怎么？警察说你儿子涉嫌杀妻，你现在是要杀人灭口吗？人群里开始议论纷纷，大家小声地谈论，说怪不得有警察来小区问过，原来真是有案子啊。婆婆被我的气势镇住，使劲抽回手。我儿子没杀你，是你自己弄伤的，冤枉他。我看了他一眼，冷笑一声。街坊们，这里有不少都是我爸妈的老相识，一起住了10几年了，应该了解我的为人。生孩子当天，我弟弟就接我回了娘家。你们知道为什么吗？邻居们有女儿的已经开始为我鸣不平。我指着婆婆说，就是因为我生的是女儿，他们家就容不下我。我婆婆骂我是祸害，我小姑子骂我是贱人，我老公说让我忍着受着。张姨，你说我该忍吗？张姨和我家10几年交情了，听到我的话，心疼地说，华华，你不能忍，这样的男的要不得，跟他离婚。对，离婚，一天也不忍。旁边的人纷纷附和。我扶着包着纱布的胳膊，是啊，张姨，我也是这么想的，所以我向他儿子提了离婚。可是他不仅不同意，还要杀了我。我这里有监控视频，里面记录得清清楚楚。我拿出手机，把监控视频放了出来。画面上，李建军坐下没2分钟，就掏出匕首刺向我，和暴徒没有区别。人群一片唏嘘，都说好悬。我提个离婚，差点没把命搭上。我面向态度嚣张的婆婆，妈，我叫您一声妈，您觉得我还敢跟你儿子过下去吗？张姨恨恨地朝婆婆吐了一口唾沫，呸，老巫婆，你敢跑我们小区来闹事，大家一起，咱们把他赶出去。以后就不能让这样的烂人进小区的门。群情激愤，婆婆几乎是被架着扔出了小区。下午，爸妈就风风火火地回来了，刚到家就问我是不是有事瞒着他们。我把这段时间所有的事都跟他们说了。妈妈心疼得直掉泪，是钱要紧还是命要紧？要不是你张姨给我发微信，我和你爸还不知道家里出了这么大事呢。我抱着妈妈安慰她，没事，一点皮外伤就能彻底摆脱这家恶魔，也值了。离婚诉讼很快有了结果，因李建军做出伤害我的事实，判决离婚。又因为我还在哺乳期，女儿归我，李建军每个月要付1000元抚养费，直到女儿18岁成年为止。房子和大部分财产判给了我，不过那套房子他们住过了，我嫌晦气，挂网上卖了。县城说大不大，李建军杀妻的事情很快传回了村里。婆婆整天被人背后戳脊梁骨，没过多久就搬走了。至于小姑子李兰，下场很惨，她一门心思要进重点高中，堵了校长几次，居然勾搭到床上去了。但还没等到她的美梦实现，就被校长夫人发现了，在大街上扒光了，狠揍了一顿，还被网友发到了网上。据说李兰被接二连三刺激的疯了，见谁打谁，婆婆管不了，把她送到了精神病院。晚饭过后，
爸妈带着我和女儿出来散步，他们说该给女儿上户口了。妈妈打趣我：“你这个粗心的妈妈呀，还没给孩子起名字呢吧？”我抱住妈妈，早起好了，叫林青萌。女儿，你就像那青青的小萌芽，妈妈会让你在爱的沐浴里长大。希望你以后遇到那个知你、懂你、疼你的男孩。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